先来啊！你完了！闭点，闭点，来来来，我在你边上，在小点，在，闭点，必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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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去啊！来，有你，哎呀，球去！哎呀，看不过去，坐一半，去隔壁宿舍交流交去了。 哦，哎，玩什么呢？王一超，你死定了！哎，怎么了？模型是我们建筑系的命，这为了模型，我女朋友都敢揍。喂，吕新奇，李然刚说打你。这。 不至于吧？你们也太夸张了吧！就我跟梁又年的关系，他才不会因为一个模型把我怎么着。这不会是怎么办？年哥，年哥，年哥，我错了。上鞋子。年哥，哎，我。 我，娘，我，你，娘娘杀了你！上袜子。别！我，娘，我，那我怎么办啊？ 他们说你找我啊，下面有弄坏的，跟我可没关系啊。学长，对不起，我不小心把你模型弄坏了。 袜子三天没洗，可以脱给你。没关系，我再搭就可以了。这就完了？不然呢？我上次给你弄坏，你差点灭了我，这太偏心了吧！少啰嗦你，这两面派。 你先走吧，学长，对不起，可以别演了吧？你还真是个两面派啊！人家夏苗苗胆子那么小，能不趁机吓唬人家吗？你怎么对他那么好啊？ 啊！是不是有什么情况？老实交代，你再碰我就揍你。难道我还塞夏苗苗袜子吗？再说夏苗苗对我来说就跟星星一样，这是我妹妹。妹妹，你是不是有什么兄长情结，还是什么疯狂保护欲啊？啊！从小对核心就特别温柔，自从开拓城了你的地之后，你又对她百依百顺，现在又来个夏苗苗。 要不然我也叫你哥得了，你还能对我好点。滚过来帮我组模型。好嘞，哥，我来。放哪儿？你这儿。